摩诃切毗那，摩诃切毗那呢是，他是一个国王，他是一个国王哦。那这个国王很特别，这个国王呢很好学，那这个就值得我们大家学习了啊、哦。因为我们有时候不小心啊，我们会觉得说，哦，我学够了，读那么多年书应该够了，没有够了的。因为时代都不断的在演进，不断的在，有新的发展发现出来。我来东部这边之前呢，我是在德州，哦，我在休斯顿的义佛寺。休斯顿义佛寺呢，现在还有一位长老在那边，87岁，87岁的长老，啊、哦。那你不要小看这87岁的长老，大概应该就老态龙钟这样子，什么都不能做了哈、哦。不是的，这87岁的长老，净海长老呢，到现在还每天都在写书，他在写书。然后呢，只要科技上有新东西，他都会想认识，真的。所以呢。最近啊，因为我刚从那边过来，他看我，我去了那边大概3-4年了嘛。他每次看我来呢，就带着一个 iPad 跑天下，我们常讲，带着 iPad 跑天下。然后呢，有时候寺里面有谁要学 iPad， 我都去教他们那些法师们呢，怎样应用这个 iPad。今年呢，长老呢，在我不知道之下呢，自己一个人开车。他还会开车，对，去买了 iPad， 因为他说他的书快写告一段落了，比较有时间了，可以学这个新的东西，趁他说生命还在，还能够认识的时候，然后既然这个是这时代应该我认识的，可以遇到可以认识的东西，为什么不学？他真的就买了一个 iPad Pro， 然后就开始在学习了。87岁，你想看？所以如果切平那，你觉得哼，2500多年前太久了，那我们还有净海长老，现在的。所以如果你觉得说哦，我已经够了，我学够了，应该够了，那你一放下，你一停止这个学习哈、哦，那等于就是什么呢？你就一直在退步了，因为时代是一直在往前走的。哦、那当然我也是我的意思也就是说大家尽你的能力啦、哦、去学习、哦、去认识现在年轻人到底在学什么、哦、不要只是学你过去学过的东西而已、哦、好那个切毗那呢他就非常的很好学、哦、虽然他是一个国王、哦、他怎么好学呢他每一天哦他都要派4个人从城市的四门出去，因为每一个城市在以前，然后包括不管是印度也好，或者是东南亚一些国家，一个城市它都会筑了4道墙，然后每一道墙呢中间都有一道门，所以我们常会听到说。比如说佛陀他从东门出游啊从西门出游啊南门北门这样子所以每一个城市呢都会有4道墙4道墙然后4道门他每一天都派4个人从这4门呢出去到十字街口商人来往的地方去做什么去看看有没有一些能不能遇到一些饱学之士遇到这些饱学之士呢，就请他到城里来见国王，分享他们的学习，不管他是学天文的啦、地理的啦、经商的啦，还是怎么样，只要他是饱学之士，就把他请到城市里面来。那这个4个人呢，如果有人带来这个饱学之士的，还会重重有赏。所以你就想看说他是多么的好学。那有一天呢，有一队的商人，从舍卫城过来，经过他们的城市，
就心想说啊，我们这个城市的国王这么好学，我们主动去跟他推荐一个人，哦，所以这些商人呢就进了城市去见了摩诃切毗那，就跟这个摩诃切毗那讲说，我们的舍卫城啊有一个非常特殊的人物，他叫做佛陀。他一听到佛陀啊，他心里面就感到一种平静跟安定。他从来没有过这样子的平定跟安静，单单听还没见到这佛陀这个人哦，听到佛陀的名号而已，他心里面就平静下来了。我相信现在学佛人里面呢，很多有些念佛或者听到佛号声，他心里面就会很平静，平静的有没有？那如果你是这样子的人呢，你很像摩诃切毗那，他还没见到这个人到底是怎么样，只是听到佛陀而已，心就静下来了。那他静下来还不要紧哦，他还想说不行，我一定要把我的王位交给一个比我更适合的人。他就这样子找了一个适合的人呢，舍弃了王位，舍弃了他的国土，寻找佛陀去了。哇，你想到你，当你理解到这样子的时候，你想想你可以为学佛，不要讲说去出家了哈，你可以为学佛这样子做吗？你可以为了哦，我要寻找智慧这样子做吗？有时候我们想，我们还要计较一下，对不对？我们还要这个斟酌一下。可是这个国王啊，他直接就是想说，我一定要去找这个人啊、哦。所以他舍下了他的国土和王位，然后就攀山越岭，到处去找啊、哦。有一天呢，终于给他找到了啊、哦，在这个河边，在这个林边树下。哦、看到佛光、哦、佛陀慈和的祥光照射着他，佛就在当时就给他说法、哦、他就当下呢领悟了这个究竟解脱的智慧，因为他心里面一直都准备好了，他心是多么的安定，所以佛陀一跟他讲甚深的法呢，就马上入心了、哦、那从这个摩诃切毗那的故事里面，我们可以学到什么？他舍弃了外在的财物，可是呢他换来了心灵上的富裕，哪一个比较重要？那你想想，师父，这个社会不行啊，还是外在的财物比较重要？也 OK、哦、但是人的生命是随着、哦、经历而成长的，到有一天你可能会明白说，哎，你可能有很多很多的财物，很多很多的财富、哦、就是你的这个房地产有很多，然后你的股票很多、哦、你的这个存款很多零、哦、很多数位那个什么数字、哦、但是有时候在生活一个困境来的时候，这些好像都起不了作用了、哦、所以你就会发现说，哎，心灵上的富裕非常的重要。当然我现在不一定要强迫大家接受，只是说如果你还暂时不需要这个东西，那你记得摩诃切毗那的故事，对他来讲你会看到说，一般人会把国土把外在的财富呢看得非常非常的重，可是呢他可以放开，他会寻找他内心所缺乏的、哦、他少的，他知道他少了什么，他去追寻那个东西啊。拍了吗？我要保持正念、哦、OK， 永断贫穷之法，永断贫穷之法就是布施供养啊、哦。贫穷，如果你越不舍得就越穷越贫穷，越不舍得就越贫穷、哦、其实我们有时候、哦、比如说我们可能只剩下十块钱一百块钱啊，一百块钱十块钱不可能这么少了、哦、但是如果你觉得你十块钱一百块钱就是一个贫穷的话，那你真的是很穷。你忘了你的十块钱和一百块钱可能还可以做一点点事情，这样明白我意思吗、哦、所以很多时候贫穷有时候只是你的观念上而已，观念上而已。那佛陀的教法呢，佛陀来这个世间呢，他就是在教我们永断贫穷，他在教我们永断贫穷。那你觉得我们最贫穷的是什么？第一个当然你会想到的就是我们在福报上非常的贫穷，福报上。然后呢，在昨天在开幕典礼的时候，我们的
一些师父们都已经给我们一个提示了，福报不只是外在的财富而已，对不对？哦，福报包括什么呢？包括什么？你能不能遇到好老师、好朋友、真正的善友、真正的善知识，这个是福报。OK， 然后呢？好了，有好老师、有善友了，这个好老师、善友都跟你分享佛法，但是你能不能有这样子平静的心，让佛法进入你的内心，这个也是福报。你有没有看过很多人呢？大师在前面讲课，然后呢，他在下面是一直在点头的。他不是什么都听懂，他已经入了睡眠三昧，入了睡定了。那你说他有福报吗？遇到大师上他是有福报，可是法没办法入心，法没办法入心的时候呢，也是一样没福报。所以你会看到说福报原来，哇，有这么多不同的层次，然后你也看到说自己有不同层次的贫穷，然后一个部分一个部分去累积它，方法就是布施供养。然后布施供养不一定是钱财，无畏的布施、法的布施，就是比如说鼓励啊，给人家一个笑容啊，这些都是布施供养来的。然后你就慢慢从财富的累积，因为财富有了，你才能够安安定定的来这边上课、学习佛法、修行，对不对？所以财富累积有了，然后呢，能够遇到善知识、善友了，再来就是调整自己的身心，让自己的身心柔和，上课法能够入心，静坐能够不会说在那边打瞌睡，而能够真正的静坐，这些都是福报。然后再来更深入的就是智慧，啊，智慧也是我们缺乏的，这个也是贫穷。哦，遇到事情，每个人都会遇到事情，可是你会看到你身边的人，有些人遇到事情呢，没两下子他解决了事情，好像很轻松。可是同样我们去遇到事情，我们遇到的事情可能还比他还小十倍，为什么我们解决不到？你就知道说里头我们少了什么，我们少了智慧，少了方便善巧，那你就知道说少了这个东西就是贫穷，这也是我们要累积的。哦，下一个故事，罗侯罗，你们认识罗侯罗吗？有些人认识，有些人不认识。哦，罗侯罗呢，就是佛陀的孩子，亲生子，佛陀只有一个亲生子，他叫罗侯罗。 OK， 那这个罗侯罗呢， OK， 他出世过后，佛陀就去出家了，去寻找真理了。所以他从来，这个孩子，哦，在长大的过程当中呢，从来不认识他的父亲。七年后第一次佛陀回到自己的国土宣扬教法的时候，他才，哦，这个他妈妈跟他讲说，那个是你的父亲，去找你的父亲，去亲近你的父亲吧。那这个孩子呢，可能彼此是父子的关系吧，所以他对这个大人，所以这个陌生人一点都不害怕，一点都不抗拒。哦，就佛陀到城里来说法，回到自己的国土，回到自己的皇宫来说法的时候呢，他就跟进跟处的，哦，就一点都不害怕，这个人也不抗拒，这个人对他来讲是一个陌生，从来没看过，他只知道，哦，这个是我爸爸，然后就跟着，前后的跟着这样子。到托钵，这个吃完饭说了法回去森林的时候，佛陀回去森林的时候，他也跟着回去了，这个罗侯罗也跟着回去。那一边回去呢，一边跟佛陀要继承物，然后你是我父亲嘛，对不对？那给我你的继承物，我要继承你所拥有的东西。那佛陀就跟他讲说，我的国土，我的王位都舍弃了，所有的财富都舍弃了，我现在唯一能够留给你的只有法，也就是真理教法，你要吗？这个罗侯罗也搞不清楚这是什么东西，只说我要，只要是继承物我就要。他就想继承，所以呢，就这样子呢，留在森林里面呢，跟佛陀一起学习。哦，不过罗侯罗啊，这个小朋友，包括我们以前小的时候啊，都有一些坏习惯的啦，哈，
就是很喜欢打妄语，啊，人家这个外地来的人啊，很多外地来的人呢，都想来见佛陀，千里迢迢来要见佛陀，结果呢，这个调皮的罗侯罗每次都跟人家讲，哎，佛陀不在，或者是告诉人家错误的方向，明明佛陀在东，他就跟他讲，哎，在西，所以他给这个什么呢，僧团啊带来好多好多的困扰。然后又是佛陀的孩子，有些人都不好意思讲他，所以呢，佛陀就想说 ，OK， 不行，我一定要来好好的来自己亲自来教啊、哦，这个罗侯罗。所以呢，佛陀就找了方便善巧啊、哦，这个佛陀教育的方式啊，我想大家有时候也可以学习一下哈、哦。他不会命令的，还是用一个很善巧的。所以如果你自己有小孩，你教到已经快放弃的时候，有时候就要学一些大弟子啊，学一些佛陀的教法，用方便善巧。那我们来看看佛陀怎么样给罗侯罗有一个深刻的教诲。我们来看一看，他要罗侯罗呢拿一盆洗脚水过来啊，这个是罗侯罗也搞不清楚什么状况，想说反正佛陀要洗脚嘛，叫我拿水，不就拿，就拿了一盆洗脚水拿过去啊。洗完脚过后，这个水就脏了，对不对？那水就脏了，然后他就问罗侯罗，这个水现在变成怎么样了？他说经过洗脚过后，水就脏了，哦，因为脚很脏嘛，那洗这个洗脚水本来干净的，被脏了。从这样的事情里面呢，佛陀告诉他说，我们的心啊也是一样的，如果有不好的习惯啊，你一直在那个不好习惯里面呢，一直在重复在重复呢，你会弄脏自己的心，就像这一盆水本来干净，后来呢变肮脏了。罗侯罗开始有点被吓到了，原来是要教育我，原来是教诲我哦。然后呢，他叫罗侯罗，你去把，你就这个脏的水不能用嘛，对不对？把它丢掉，倒掉。所以才一倒掉，这么才一丢掉，佛陀就开始在讲了。他说：“你看，这个水就这样子被你丢了。那同样的，一个有坏习惯的人啊，所有的善知识、善友呢，都会慢慢的离他而去。”好像把这一个人呢丢弃一样。这样一讲，那个罗侯罗更加感觉到惭愧啊、哦！对啊，我在这边呢是要跟佛陀学习，跟这么多的僧众们学习，可是我的坏习惯在那一边，然后呢，这些好的善知识、善友呢，大家没办法教我，他们只有远离而去，就像我变成肮脏的水，被倒掉这样子，被大家遗弃了。然后佛陀继续跟他讲，还没完哦，这个故事还没完，就跟他讲说，那这个盆子怎么样，干净还是肮脏啊？洗过脚，这个盆子也肮脏了，对不对？哦，那怎么样才能够重用这个盆子呢？只有把这个盆子重新洗干净嘛，对不对？拿到河边把这个盆子洗干净。那这么一个简单的对话，佛陀就跟他讲说，同样的，你如果不要善知识善友放弃你的话，那用善习善的习惯把自己的心洗干净，那你的善知识善友就会慢慢的再回来了。就这样子的一个小小的一个简短的一个故事里面呢，你就会看到说，哎，佛陀就这样子呢教了罗侯罗，那罗侯罗呢从此就不再制造问题给僧团、哦、也是有些善根哈、哦。好，拍了吗？等一下哈，这都没得 ，OK。好，还有一个，其实还有一个，所以善行、善心、善行啊，非常的重要。我们来学习佛法啊、我们来学习佛法呢，其实就是在培养我们的善心、善行啊。我们在生活当中啊，在生活当中遇到很多的人事物，哦。从十岁，从二十岁，从三十岁，从四十岁，五十岁，这样子一路走过来、你有没有发现，我想问一下你，你不一定要回答我，但是你心里必须要知道，你是越来越开心，越来越单纯，还是越来越烦恼？
你要好好的如如实实的问自己，啊、哦，如果说过去十岁的时候你什么都不懂，然后呢很烦恼，那么20岁、30岁学了这么多东西，也有自己的自理生活的能力了，为什么你还是不开心？甚至有些人啊、哦，本来有某些天分、某些兴趣，可是，在10岁、20岁、30岁、40岁、50岁这样子的种种的人事物因缘里面呢，他慢慢呢也扭曲了自己，一个开朗的自己不知道什么时候不见了，一个好学的自己不知道什么时候扭曲到只想躲起来的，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因为我们在生活的应对当中啊，人事物的应对当中呢，我们可能没有智慧，我们可能没有方法，所以呢，善心跟善行呢，慢慢的磨光了。哇，整个社会环境就是这样子。好了，我也来恶心恶行。可是，在恶心恶行的这样子的一个环境底下呢，你发现回看自己的人生的时候，我怎么把自己扭曲了？我怎么把自己变得那么不开心？今天你来学佛，哦，没有什么特别的。重新认识自己，重新调整自己，不要让自己走到人生的最后一口气的时候，回看的时候呢，感觉到哎呀，我的人生怎么这个样子？不要到那个时候才有这样子的一个感叹，就很可惜了，所以听起来好像很沉重，但是一个提醒。今天你来学佛，就是要开始重新寻找回自己，过一个开心开朗的自己，过一个对这个社会有帮助的自己，或者是至少没有什么帮助也没有关系，至少不给这个社会带来另一个麻烦。好，所以呢，每一项修行的目的都是在清净内心，所以不要只是停留在只会做仪式而已。我们现在看到很多学佛人，这是我痛心的地方了。很多学佛人只会仪式。你说静坐吗？哦，他可以静坐，坐2个小时。这个是仪式，坐的姿势坐得很好。起坐过后呢，烦恼比你还可怕，骂起来比你还凶，贪起来比你还可怕。没有用，没有用。我念佛念得再动听，但是一旦没有人赞叹说你念佛念得很好，他就很伤心。这个是仪式，在学仪式。其实我们做种种的修行不是做给别人看的，你要记得每一个修行，每一项的修行，你今天学每一项的修行，不是为了达到什么特别外在受人肯定的目的，而是要在过程当中，你会感受到自己越来越清净，越来越平和。即使没有人给你掌声，你心里面也感觉到踏实。这是你学佛修行的目的。而且遇到状况，遇到困境的时候，你知道怎么去面对你的问题和状况。那你接触所有的修行，那才有意义。所以记起来啊。优波离 ，OK， 优波离呢，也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故事啊。他是首陀罗种姓，首陀罗就是非常属于呢奴隶或者是佣人的阶级啊。到现在印度还有四姓阶级，你知道吗？到现在印度还有，单单从名字就可以看出那个人种姓是什么。这个我们不懂，印度人跟印度人之间他们懂。还知道他只要讲出他名字，他就知道这个人是什么种姓，到现在还是这个样子。所以首陀罗呢，他是佣人奴隶的种姓。这个佣人奴隶种姓呢，他们不能够学习，他们不能够去上学，不能学宗教，不能有这些参与宗教仪式各方面。不过他们可以去掌握一个服务技巧。所以优波离呢，他是理法师，他学理法。因为他可以做佣人，可以做奴隶。那因为他的技巧很好，所以呢，他服务的对象啊是迦毗罗卫国的王子们，他专跟王子们理发、剃胡子。OK， 有一次，
这个迦毗罗卫国释迦族的王子们啊，看到佛陀来到他们的国土说法结束以后呢，王子们纷纷，有三根的王子们呢，纷纷说，哦，我们要出家去了，我们要追随佛陀的脚步去了。所以呢，就请优波离来到皇宫里面呢，给他们最后一次礼法。然后这个皇子们集体礼法，优波离知道说，啊，王子们要去出家了。其实当他完成他的事情过呢，他哭了。他哭起来的时候呢，阿那律王子看到了，其中一个王子阿那律王子看到了，他心想说，哎，这优婆离可能就因为我们全部去出家了，他就失业了，所以呢就哭起来，他以为是这个样子。所以呢他就拿出了一个毯子，哦，他找了一个毯子，大大毯子，他就跟王子们讲，哎，兄弟们，这个我们出家去嘛，出家去的话，那身上的这些宝物什么之类的都没有用了，出家不可能带着这些东西啊，不如就把它呢放到这个毯子上面，送给那个优波离，是回馈他，感谢他多年来，用他最好的技巧跟我们的礼法。所以呢，就大家王子们都赞同啊，因为出家了也不会用到这个东西啊，所以大家就把宝物丢到那个毯子，哇，这一大包的一个宝物啊。其实优波离伤心的不是说他事业，他不要这些东西，不过王子给他就拿。一毯子的宝物。那后来他拿着这个宝物，王子们也离开了。王子们就想说，要去出家，出家之前呢再去狂欢一下，然后才去出家。这样皇子嘛，皇子的 style 都是这样子的，然后呢就优波离一个人自己走，他越走就越伤心。后来就想，王子们都可以放下他们的身份，放下他们的财物去出家，我什么都没有的人，难道我不可以放下吗？哎呀，好，我也放下。所以他把这宝物呢挂在那个树上，自己也准备去出家了。可是走着走着，他就心想，我这样子的身份，我这样子的一个地位的人，佛陀会收我吗？他又退缩了，所以呢又坐在路边哭起来了。那个时候呢，刚好舍利佛经过，看到他就问他，你为什么哭啊？怎么哭得那么伤心啊？他说，我很想去出家，我很想跟佛陀出家，可是我不知道我这种身份的人可以吗？你是什么身份？首陀罗。首陀罗可以吗？舍利弗跟他讲，没问题，佛陀当时会在这个社会里面，创这个教团，弘扬教法，其实就是要打破不平等的世性阶级，所以你可以来啊，没问题。所以呢，他就把这个舍利弗就带着优波离呢去见佛陀。佛陀第一句就问他，你是为寻找正途而来吗？这个迷途的羔羊，迷途羔羊通常是基督教在讲，你是寻找正途而来吗？他说，是的，如果我这样的阶级的人也被允许来出家的话，是，我是寻找正途而来。佛陀就跟他讲说，在我的教团里面，身份地位不重要，身份地位是要放开的，最重要的是你有没有学习的毅力，你有没有这个学习的心，有吗？优波离，你有吗？优波离说，有，我有这样子的学习心。那就不要犹豫了，就马上呢帮他出家了，给他剃度了，让他出家了。后来呢，这个皇子们呢后来才到，因为他们 party 完过后呢才过来嘛，所以就慢了。当他们来的时候呢，看到很多的 senior 的 monk 坐在那边，就是那些比较资深的出家人呢都坐在那边。看到一个一个，怎么优波离也坐在里面，吓了他们一跳。奇怪，这优波离怎么也是 senior monk 也是一个比他们早出家的。那佛陀就跟这些王子们讲，你们为什么来这里啊？王子们讲说，我们要来出家可以吗？当然可以啊，不过有一个条件，凡是新出家的要顶礼那些已经出家的，就是说这个是尊重这个有些王子是 OK 了，有些王子就纠结了为什么他们会纠结？
心里会为什么会难受难过？因为他们有时候难以放下皇宫贵族的身份跟特权，要我顶礼一个像优波离的这个首陀罗，他怎么可能啊？然后但是心里很挣扎很纠结，为什么呢？你不顶礼的话你不能出家，因为这个规矩就是佛陀的教团，就是你来到这个教团就是平等的。所以你会看到说佛陀的那个慈悲跟智慧，为什么他这样子做？他其实要这些皇宫贵族们，你要进来这个教团就是要有心学习，而不是再把教团 再把身份再把地位再把那些政治因素种种的带进这个教团来。这是佛陀的用心啊。所以放下自负自大的心理，以谦和心加入僧团，这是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这样子的话，僧团才能够清净，佛陀的教法才能够延续，佛陀的慧命才会持续、哦、那么这个故事其实用在除了出家人以外呢，我想在家居士的团体也应该要学习、哦、既然你今天打算来一个团体里面学习了，那不管你是第一夫人也好，知道什么是第一夫人吗？哦、就是总统夫人也好、哦、或者是哪个王公贵族的夫人也好，记得你既然来了这个僧团、啊、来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学习的佛法的环境，就要把身份放下，谦和的一起学习、哦、所以分配到洗碗你就要如如实实的去洗碗，分配到打扫你就要去打扫，分配到洗厕所不要起心动念说那个谁针对我就是派我去洗厕所啊、没有谁针对谁，就是什么因缘在你的身上你就去做就对了，这样你才能够学习、哦、才能够真正的去在佛法上呢去学习、哦、所以你看生死烦恼的子息，刚才没拍照啊？哦，那没关系，有拍到的传一下好不好啊、哦？烦恼的子息生死还有生死呢是人人平等的，不管你的身份是怎么样，一面对到生死课题的时候，病的课题的时候，难道皇子就不用病吗？难道公主第一夫人就不用病吗？一样要病，一定要面对生死、哦、同样烦恼的子息就是解脱了，也是一样人人平等，不是说只有皇宫贵族才能够解脱，是任何平民百姓，只要你肯学习佛法，只要你肯用佛法来调整自己，你一样可以解脱、okay?好，最后一个故事，富罗那。我其实很想找刚才类似这样那些壁画，那些都是以前的那种壁画，在一些寺庙还是什么这样子。可是我一直找富罗那的壁画找不到，所以最后呢，我找到这个是，收藏在奈良。你们知道奈良在哪里吗？日本，奈良的这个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是幸福寺，或者是福幸寺。的博物馆里面、啊、有这个富罗那的雕像，或者是它叫满池子，所以如果你在阿含经里面看到满池子这个词这个名字呢，其实它指的就是富罗那，富罗那跟满池子，因为有些用 Puna 在 Puna、富罗那，有些人呢他的翻译是用 Madaniputta 就是满池子、啊、满池的孩子、啊、好，这个富罗那呢也是值得我们学习的啊，他所生长的他长大的地方呢是一个出野蚂蚁之城啊，这个城名很难念哦，巴利文的，总之这个城呢非常的很多出野的人啊，动不动就要打，动不动就要骂，动不动呢就以前没有枪了哈、哦、就是用种种方法置你于死地的啊，就非常的粗犷的一个地方啊。然后有一天呢，他就跟着一队的商队呢离开他的城市，离开他的家乡，然后就来到了舍卫城。他在舍卫城的时候呢，就遇到了佛陀，佛陀刚好在说法，他就这样子被摄受了，喜欢上了佛法，他就跟佛陀学习，然后出家，然后他就深深有一个很深的慈悲心，觉得说哇，如果佛陀的教法能够传到他的家乡的话，那多好。他有那个深切的慈悲心，他觉得说他家乡里面的人应该要听到佛法，所以他
很快的，他用心的把佛陀的教法学习完成以后，他去跟佛陀请辞了。他跟佛陀告假，他说他准备回去他的家乡，把佛陀的教法呢宣扬给他们的人民。佛陀就问他，哦，如果那个苏巴拉嘎的人民啊，那边的人民，你家乡的人民啊，非常的粗野，非常的不讲理。他们如果威胁恐吓你的话，你会怎么样？他讲说没有关系啊，他们只是威胁恐吓我，他们没有打我，没关系啊。那佛陀又问，如果他们打你呢？没关系啊，他们没有用石头丢我。那如果他们用石头丢你呢？没有关系啊，他们至少没有用那个什么呢，棍棒殴打我。佛陀再问下去，如果他们用这个棍棒殴打你呢？也没关系啊，他们至少没有用那个利刀刺伤我。你会看到那个什么满池子或者是富罗那，他做最坏的打算，他准备去做一件事情，他做最坏的打算。那如果这些人杀害你呢，让你命断，那他怎么讲？他说没有关系啊，也没有关系，他还是一样没有关系啊。我看到很多佛陀的弟子观察这个色身所带来的种种负担而体悟真理，发现这个身体是多么的负担。现在呢，有人把我这个负担给杀掉、处理掉，我还要感谢他们呢。他有这样子的一个心理准备。所以有时候弘法的工作啊，哦，要去一个地方做那种弘法的工作，有时候真的要牺牲到自己的生命啊。但是他已经做了这个准备。富罗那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我们说革命分子，好的东西我一定要带去，我已经把生死置之度外，他就是这个样子的一个人。所以佛陀看到他这样的回答这么的淡定，跟他讲说，富罗那很好，非常的棒，去吧，去做你该做的事情。富罗那就这样子呢回到他的家乡宣扬佛法。刚开始还是路程还是辛苦的啦，过程还是辛苦，不过很快的他就慢慢的影响了当地的人，哦，然后呢开始有佛法在那个我们叫做佛法边地的地方呢开展起来。这个就是富罗那的故事，哦，所以很快的就这样子呢跟大家介绍了六个弟子们的故事。我希望说这些故事里面呢，每一个故事都能够给你一些启发，都能够给你在生活当中呢有一些智慧的滋养啊。那像富卢那的故事里面呢，我们常常在生活当中会有顺境有逆境。这边有没有人在生活当中没有逆境的？哦，没有人举手，表示说大家都在顺境当中，很好，非常棒，我太喜欢你们了。福报了，因为我这样子问的时候只有我一个人举手嘛，所以只有我有逆境，然后其他人都没有逆境，祝福你们继续保持你们的顺境。但是现实生活当中呢有顺境也有逆境的，那么逆境现前的时候常常要问自己，你学佛的，你是学佛的人，你也听过满池子富罗那的故事的，你要问你自己，逆境现前的时候，我是任由这个逆境这个困境来滋养我的烦恼，还是增长我的智慧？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个小小的我自己遇到的一个事情，这个是小小事情而已，然后最近而已，就我从 DC 带读书会结束过后上来纽约的时候，我是坐火车，我就选择坐火车，然后那天刚好我们那辆火车呢，因为这个火车路要修啊 ，service 的关系要维修，所以呢这个火车呢是无限期延误。他在那个时候才报告，我们已经在火车上了，一堆人全部都在火车上了，他才报告。然后我选择坐的那个车厢呢是一个有一个叫做 silent zone， 就是比较安静的车厢，对不对？所以开始没有这个宣布的时候，你会看到说大家在上面讲话都很斯文的。你会看到，因为是 silent zone 嘛，所以他们讲话交代什么事情都很斯文。
然后那个火车无限期延误的这个事情一报告过后呢，你就开始看到说延误的第一个小时，延误的第二个小时，延误的第三个小时，你就开始看到人心就开始躁动起来了，讲话也不客气了，检票的人呢，他们对他们也不客气了。其实有时候想一想，你对他们生气也没有用，因为他们不是修火车路的人，也不是因为他们要故意把这个火车延误的、啊，对不对？你就看到很多人呢，在一个小时、两个小时、三个小时遇到一些小小，这个是小小逆境而已，还不是大逆境哦。小小逆境的时候，你看到自己的那一个变化，人心的变化，所以我才会问说，逆境跑出来的时候，你会继续滋养你的烦恼，还是你会借这个逆境开始呢增长你的智慧？如果你会反省，你会看，你会观察的话，也许那个逆境随时都是增长智慧的、体会无常的好机会来的，哦，所以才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部分。OK， 福跟智有多重要？我想说，总之在过程当中，很多师父也跟大家讲了，我也不想在这边呢再多讲这个部分哈。就是总之你要记得，整个学习佛法，今天你来学习佛法就是为了两件事情而来，两件事情而来。没有福报，你今天不能够安安稳稳地坐在这边学习佛法，没有福报，这样明白吗？所以你想看整个纽约有多少人想要来学佛，可是呢生活都没有办法安定下来，他不可能坐在这边呢住个四天五天那么悠哉地学习佛法，没有福报，没办法。 OK， 所以你们能够坐在这边好好的学习佛法，表示你们多少有一些福报的。既然有福报，就不要再继续糟蹋自己的福报。怎么样会糟蹋自己的福报？福报容易从哪里流逝，你们知道吗？你怎么样啊？身口意说得好啊，你怎么收你的福报哦？你的身口意没收好的话，福报就这样子漏失掉，漏失掉，漏失掉。所以呢，我们讲说身口意会形成烦恼，对不对？形成烦恼，这个烦恼有时候叫做漏，听过吗？漏失的漏。如果我们没有注意，没有注意自己的身口意的话，常常任由身口意，尤其意念起烦恼，意里面、心意里面、心里面有烦恼的话，你就会看到说，比如说心里面有嗔心。心里面有嗔心的话，你的动作表情还会很温和吗？会吗？不会。你说话还会很温和吗？不会。你的身口的表现呢，马上就会顺着你的嗔心呢表现出来。这个身口意的烦恼一出现呢，你的福报就一直在漏掉了，你的善缘在破坏了。就像刚才罗侯罗的故事，有没有？你的善知识、善友一直在远离你了。所以福报，记得知道自己有福报了，要继续的培福，而不是呢take for granted， 就是说就认为说这个理所当然的，所以呢我要生气就生气，我要怎样就怎样，这样子哈，你其实是在糟蹋自己的福报啊，所以这个要记得。然后再来智慧很重要，怎么样的重要呢？有时候福报是有，比如说该有的物质你有了，该有的车子有了，该有的医疗团队各方面都有了，保险也有了，然后我们还是要面对病啊。然后那个时候这个逆境一来的时候，所有你外在的条件都帮不到你的时候，那个时候唯一能够帮你的就是用智慧去面对这件事情。你想看，如果没有智慧的话，如果是我忽然间，我讲我哈，各方面还好不错，忽然间明天昏倒了，送去医院，医生说对不起，道义法师你剩下三天。如果心里面没有智慧，这三天怎么过？这七天怎么过？如果有七天的话，七天怎么过？所以那个时候只有用智慧去让我们呢，让自己接下来剩下的三天或者是七天，我啦，讲我就好了，接下来的剩下的七天，让他的生命品质，让我自己的生命品质再提高。怎么提高？靠智慧，这样明白我意思吗？
所以智慧跟福报这两者呢都非常的重要。那 我为什么要告诉大家这个部分呢？因为我有一个小礼物要送给大家哈。这个小礼物呢，当然不是那个油桶了哈，就是我是提醒你，你要增长你的福报呢，你就是要要有一个，你因为你不可能每天都在，你不可能每天都有机会修福，但是你家里一定要在你家显眼的地方，你要放一个小小的铺满，不要放太大，因为太大的话一直装不满，然后就没有成就感，放小一点哈，然后很快它满了。很快它满了过后呢，这一个小小的铺满呢，这一个月就派家里的一个人呢为这个家庭去做布施供养。你可以选择佛教的，也可以选择非佛教的，只要是慈善团体，你想家里的成员哪一个都可以呢，就代表家人呢为这个家庭修福。用一个，比如说，如果说大家都会看到说鞋架的放鞋的地方，大家都会看到那个小铺满，然后告诉你家里的每一个人说：“哎，这个是我们家的福田，哦，每一天大家只要身上有零钱，还是有什么，放一块钱也好，放什么也好，大家一起来种福，让自己的家，这个家每一个人都有福报。”这是一个方法，培养。从你的家人开始，满了过后，不管一个月满了，两个月满了过后，这一个福田，这个小小的铺满的钱，不要都由你来做，给家人学习去做，这样明白我意思吗？因为有时候很多父母都说：“哎呀，全部我来做，怕自己的孩子辛苦。”有时候孩子应该给他参与，给他参与。不管他拿去哪一个宗教没有关系，不要限制他，只要他能够带着一份善心去种福就已经很好了，让他感觉到说种福是生命里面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不要都全部都要拿在自己一个人的身上去做啊。第二呢就是我要送大家的，就是一个小小的笔记本。这个笔记本呢，要如果没有事情的话，每天抄一句法语，不管你从书里面读来的，电台里面听来的，只要你觉得这句话很有智慧，是你自己也想不出来的，那把它抄下来，把它抄下来。所以呢，这个是我要送大家的，我把它拿出来哈。等一下才发给大家，因为我现在发给大家，大家马上就分心了，所以我们现在不要动。它是一个小小本的一个空白的这个本子，空白的地方呢，你可以每天写一句法语，不管你是从素食馆看来的一句法语，从书本，从哪里，这个方法就是什么呢？我们知道我们自己的智慧不够。如果你今天智慧够的话，你早就出书了，然后大家读的是你的法语，对不对？那你就知道说，哎，我就是没有那个智慧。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知道我们自己没有智慧，再不去增长智慧的话，那不行。我们要增长智慧。所以在增长智慧过程当中，就怎么样呢？你要站在智慧者的肩膀上。明白吗？你要站在有智慧的人的肩膀上，看得更高，看得更远，看得更深。所以你读很多大师，不管是佛教非佛教的这些大师的智慧话语的时候，你觉得你很需要的话，把它抄写下来。有一天你遇到困境的时候，翻一你要马上去找你找不到的，可是你翻回你自己的这一本小小的簿子的话，你可以找到一些话能够安抚你自己的内心的。好，那这本小书呢，里面还有12个以上的方法，是我在一些我的工作坊，佛教的工作坊里面呢常用的方法。所以如果你有面对一些生活的困境，你可以试用里面的方法来帮你自己。如果你没有什么生活困境要走出来的话，那就是用来抄法语，这样 OK 吗？ OK， 所以这个待会你们可以呢，所以我的时间已经差不多了。最后一分钟让大家把今天听法的功德一分钟回向，你想回向的人数，这一分钟是属于你自己的。
比如说你觉得啊，自己真的太没智慧了，啊，回向我自己有智慧一点。然后你觉得说，哎呀，太多困境了，太多障碍了，回向自己少一点障碍。或者是你身边有朋友在生病的啊，或者是你的猫啊狗啊现在在生病的，你想说用这两个小时的听法的功德回向给他。我看大家好像没在打瞌睡了，应该都有功德哦。你可以用这个功德呢回向这一分钟是属于你的，回向你想回向的人事物。一分钟过后，我们才来总回向 ，OK？以此功德种善根，累世冤亲同沾恩，由是解脱诸苦恼，共振菩提度有情。在这里代表常住的师父们祝福大家福德和智慧渐渐的增长，一切都吉祥如意，法喜充满。很高兴认识大家。那如果你想多看到我的一些课啊，或者是一些写作，因为我有时候会写一些部落格，那这个是我的部落格，我不确定后面有没有点 TW。 那如果说点 TW 你反而找不到的话，那你就把点 TW 忘记掉。但是我相信这边有些同学已经有我的部落格，那么可以分享一下就好了。好，好，那谢谢大家，很高兴认识大家，然后这个就送给大家。好，嗯。